自己吃自己的，他就不用抢了，盖上别再凉了。肉又被他偷着放自己的碗里了。既然你这样，那我也不客气了。我都给你吃了。鸡蛋也不给你留。算了，面你也别吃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现在不咋饿的，你先吃吧。我可不能先看，他要是看见肉都在我嘴里，就该不给我吃了。哎呀，我做红烧肉了，红烧肉呢？是不是在你这里了？我不知道啊，别动我这个，我不知道。肯定在你这里了。谁给你看着呢？别来，赶紧吃你得了。等他吃完我再吃，这样就没人和我抢肉了。这钻空都吃香吃。完了，你收拾吧。我收拾，不去吧，你甭管了。